铁板炒菜热气冲天，小吃店员工满身是汗，店内更是冷气电风扇直开。夏天做生意最怕大缺电。会啊，我们当然会怕哦。电箱爆了，那个没有办法讲，意外爆了，用电过度爆了。只要缺电，别说小店家，工业用电最先受冲击。民国88年729大停电，台南以北受影响，尤其造成竹科损失超过20亿。921大地震，全台649万用户停电，在88风灾159万户。而去年的苏迪勒台风则是造成400万户停电，用电不够，店家更不可能做生意。好像有吧，有过，但是不晓得哪一次不晓得。那停电有办法做生意？没有办法做。而且你们这是热的。对呀、啊，没有做都没有办法做人，怎么做？对啊，就大家都站在那边四眼相望啊。担心缺电的不止服务业，工总很紧张。会在电力恢复以后啊，去加速的补充生产线的需求啊。工总常务理事何宇过去曾开过眼镜工厂，有多次惨痛的停电经验。那已经进入高科技产业、自动化产业，还有机器人的产业。目前停电对整个经济发展的伤害是非常大的。用电问题从民生到制造业无不关心，到了夏日用电高峰，可是一点差错都不能出。敦诚新闻谢云林、李阳丽台北采访报道。